中吕布，马中赤兔，伊布拉希莫维奇，古有名将吕布，今有球坛伊布。人到四十仍能驰骋于欧洲顶级联赛，并交出亮丽的表现，绝对是球坛的艺术。惊奇主角从出道到现在，球场表现精彩，场外受访字字珠玑。1.95 米健硕的身形，霸气的容貌，高难度的金球，从一而终让人吃惊。经典名句之多，媲美他历来的进球数量。或许常人会对其性格及形象有所质疑，但他往往能以精彩球技让质疑声音闭嘴，不得不佩服。惊奇主角是谁？相信也呼之欲出。正是球坛的传奇不死战神，瑞典巨星伊布拉希莫维奇。全能战神的诞生。伊布出生于瑞典马尔默，在一些瑞典人眼中却是外来者。他是前南斯拉夫移民的后代，父亲是波斯尼亚人，母亲是克罗埃西亚人，自小住在总人口20000多罗斯格德的移民区，80%居民为移民，就业率只得38%，家境贫穷。小时候的伊布非常好动，尤其喜欢用腿的运动，6岁起学习跆拳道外，也会与邻居到附近的球场踢足球。虽然最终拥有跆拳道黑带5段的资格，但伊布最新足球，先后加入由南斯拉夫移民创办的巴尔干家乡球会 FC 罗斯格德，继而转到大球会马尔默 FF 崭露头角。跆拳道底子亦造就他日后在足球舞台展现高难度金球。打从离开家乡球队马尔默 FF，伊布的足球路从此平步青云，荷甲阿贾克斯、意甲三强尤文图斯、国际米兰、AC 米兰、西甲巴塞隆纳、法甲巴黎圣日耳曼、英超曼联等等，有他在阵的球会都必定赢得冠军奖杯，进球如食草芥般容易。更夸张的是，进球方式非常多变。2000年代初网络红片，效力阿贾克斯时的个人表演后的进球。2004年欧洲杯对阵意大利的弧尾后脚挑射，为巴黎圣日耳曼征战欧冠联时的时速150公里的炮弹远射，曼联时期对阵埃弗顿的禁区外灵巧挑射空门，洛杉矶银河时期使出的功夫腿等等，精彩进球数之不尽。因此我不在这里细数他的生涯记录了，建议你在 YouTube 输入伊布进球等关键字搜寻，球王片之多足以让你赏一整天。不老传说。现今医学昌明，职业球员若非曾遭逢重伤旧伤或是倦鸟之环，踢至35岁或以上仍叱咤球坛的新将为数不少，但当中以体能要求相对较低的守门员为主，能以高龄征战最高水准比赛的场区球员显得难能可贵，而伊布正是其中一位。2016年以35岁高龄自由身投向曼联后，立即交出17个英超进球。虽然短暂在水平稍逊的美职联效力洛杉矶银河留校两季，年届38岁的伊布在2019年12月重返欧洲顶级赛场，再度投效意甲 AC 米兰签署半年合同，仅花半季出场18次便踢进10球后获得续约。上赛季踏进40岁大关，受膝伤及阿基里斯腱伤患困扰，仍能在23场比赛中收获8个进球。来到水平更高的欧冠联，伊布更是唯一满40岁上阵的球员，老当益壮实属难得，能够匹配战神吕布之名，可见伊布与一些世界级球星显得更不平凡。不死意志、嚣张跋扈、霸气尽现的形象更加鲜明，出道之初已是话题人物。伊布声称年少时拒绝阿森纳名帅温格试训邀请，表示自己从不需试训证明自己实力。2017年6月初，曼联宣布不对约满的伊布启动续约条款，战神却急速以社交媒体上传一张自己容貌穿上上帝装扮与代表曼联的红魔鬼握手脚力图片，辅以 I United it Manchester United 的解说，霸气地宣布留校。最近期而轰动的一次，要数到伊布批评球员最高荣誉的金球奖是政治奖项，只会颁给完美的球员，而自己则因言论过于出众得罪大会而多年都失落竞选，还有大量的霸气语录更令人津津乐道。尽管如此，
神也是人，战神也有柔情的一面。数年前曾为伊布效力曼联期间遇上生涯最严重的受伤，右膝前后十字韧带同时撕裂。美籍港产骨科专家傅浩强当时为他开刀使手术并顺利完成，不但挽救职业生涯，亦协助他保持高峰状态。其后曾返回美国探望傅医师，直至去年九月傅医师离世，伊布发帖悼念，感激对方造就自己的职业生涯第二次机会并重拾家态。去年重返国家队的一次记者会中，更不禁落泪叹息自己仍有能力贡献国家。战神再嚣张也懂得感恩之情。战神的遗憾，球会层面几乎横扫所有旧东家的联赛冠军，任战神再霸气也无可避免的留有遗憾，其中包括未拿下欧冠联冠军。最接近的一次相信是2009年夏天转投巴塞隆纳后，该届于四强被旧东家最终皇者国际米兰踢走，与大耳朵杯擦身而过。至于国家队层面，伊布出战过2002年、2006年世界杯、2004年、2012年、2016年欧洲国家杯主要锦标，因球队实力所限而未能染指冠军。曾退出再返回国家队的伊布，目前为黄蓝军团上阵121次，攻进62球，成为队史第六位上阵王，仍有机会超越第五位上阵131次的同辈谢尔斯特伦，甚至以133次并列第三的定位球专家拉尔森和老牌门神伊萨克森。衣锦还乡，伊布凭借球坛生涯的成就，12度荣膺瑞典足球先生。位于家乡罗斯格德，伊布小时候发迹的球场现在被命名为兹拉坦球场，借此表扬他的贡献。该区地产中介人表示，以前的兹拉坦球场设施简陋，经改建后完善很多，入口处还有他的签名和鞋印，吸引到住在区内的小朋友每逢周末来踢球。他补充道，到访罗斯格德的有两种人，来自瑞典不同城镇的伊布支持者，第二批是观光的外地游客。由于瑞典南部城市马尔默临近丹麦首都哥本哈根，很多游客因伊布的大名而到马尔默一天游，参观他的家乡，可见伊布的影响力。身为巴尔干后代的伊布并非移民足球巨星的开拓者，事实上受惠于国家收容难民和移民的政策，瑞典足球多年来都能纵放民族多样性的光芒。伊布年幼时加入的巴尔干正是由南斯拉夫移民创办的瑞典足球会。踏入2000年代，瑞典先后有三队具有中亚移民背景的足球队打进顶级联赛，包括亚述人队、叙利亚人队和库尔德人队，主到国家队层面更是随便也数到几位。伊布的前辈家喻户晓的超级射手亨里克拉尔森便是来自非洲维德角，而目前锋线成员包括非洲厄立垂亚、西甲皇家社会的伊沙克、效力英超热刺的库卢塞夫斯基以及曼联新星伊兰加，分别为北马其顿裔及喀麦隆裔，但同样身披黄蓝球衣出战国际赛，反映瑞典足球的多元化。从亨里克拉尔森伊布的成功某程度启发无数移民球员新星，视他为学习榜样。或许有人质疑，难民潮会带来社会、经济、民生等问题，为各位球迷也感受到足球的醉人魅力，有助拉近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消弭压力问题及解决烦恼等。而伊布的成功更足证足球可以改变命运。瑞典前移民部长摩根·约翰森曾经说过，今日来到这里的难民可能在2030年成为另一个伊布，下一个伊布又会是谁呢？拭目以待吧。在迎接新伊布来临前，让我们把握机会，好好欣赏当代战神伊布的最后探戈。